前段时间我们摘的土豆，今天我们要给它取出来了，看看收成怎么样。都到直接开挖了啊！你给它好好哈，好好马上的我才弄。带两个兵专门过来干活的。的，今个这个拾土豆就交给你俩了哈。好，人家不干，我不急，我们两个抢嘞。好好干啊！你看这还没干嘞，头毛就汗湿了，可着。种，儿子种出了，上过来去吧。不会种出的，种脸都通红了。啊，从前都通红了哈，现在开始。看看俺家今天土豆收成怎么样啊？完全没成功的啊！这怎么能凉嘛？俺家这哑巴姐不知道，土豆也不知道，这怎么你到底能可种过土豆吗？我记得俺下去那个土豆瓣子都比这大。你看他结的跟铲子一样。那怎么人呢都种这么屌，种的长那么大？我记得那时候种的时候你讲的呀，我会种，我种过来。俺吹牛逼长得跟小孩头呢。你妈他那小孩样子大。你哪可以种土豆？种的啥东西啊？干什么黄干，种啥不着。今年不是甜水节，可比去年子的高兴，谁知道？再提这一茬啊，这个就是今年俺们种的哑巴姐，种个这土豆跟前。我讲真的，以前只有这个哑巴姐让我在网络上丢尽了人，今年又多了一个土豆子。这大的还没有全都大。你奶还讲他种的都跟小孩头一样。小孩头？他变人的吧？也差不多。我的妈，上么热的杨雄，这一回你看。天雾都的，到桂花红来雨就来，皮来湿就来，刮的眼都睁不开。放不了了，别弄了！快跑，下大雨了！这突然就下大了。快！你俩赶紧进屋，不然给他刮跑了。怎么样嘞？雨下的实在是太大，现在干不了了。等它雨停了以后啊，再继续干吧。我的妈，吹的我眼都睁不开。赶紧上屋来，别给你刮走了，刮走我就找不着了。都好长时间没下那么大的雨了吧？才吹一下，我吃完完了。哎呦我的天！快也好！我的妈哟！可跑，上面的都要刮板了。哎呦我的天哟！怎么能刮掉了？高飞，回来！别去！啊！你那个爹在那个奶搁那边再混也给刮跑嘛，那么大。肯定回家了。啊？回家了。你看那个院嘞，像白乎的，我总感觉有一种世界末日了的感觉。果果，我爸爸会不会刮它？不会的，他勇敢。这还你讲实话，这两天你可发什么事吗？这两天可是违心话讲多了。我的天，你那边树也要刮断了。这俺家这上面那铁皮，那刮的哪都会。对，我感觉就俺这边风刮的最大，你几个发的誓最多。有可能。下回再也不讲了。雨停了，俺们今个土豆是起不成了，收拾残地。上面的铁皮都是楼房上面刮下来的，地里也有，给它整理一下子吧。那开点喝的，俺过来跑了，不俺过来跑，我也能刮走。叫你找不着你妈，找不着我了，叫你爸从给你找去。俺爸不放那一口子，你爸不放那一口，你放那一口子。我也不放那一口子。反正你爸没有你会碰的。帅子白活的一身就跟谁洗的一样的落汤鸡。透明多，才透明都没人看，叫老李，要女的透明肯定有人看。我想看呀。你想看你好好看，我不让你看。妈妈，妹妹又尿裤子了。是真的吗？真的。你们婆婆找羊场的话，我对家娘身上找腰俺大人，怎么就尿裤子？那是不的。我脚脏了。你脚脏了跟你尿裤子有什么关系？咱要找谁洗一脚？你妈不讲搁家不尿了吗？怎么来这又尿？你来这尿个就又想叫我给你买衣裳给的？那跟他搁家有什么关系？他现在又没搁家。跟你就欠爱搁这了。上我对你讲有事有事这找我，你上马桶了，你自己不是不会脱裤子，你搁那祈祷喝都不给你换。如果我换我自己换。算了，反正下雨了，就当你淋的吧啊！你看你鞋子，你看你鞋子。看我鞋子，我没尿裤子，看我鞋子。
就像他的血被擦的那样了，也擦的。这样